这时，请咱大家备办心，互咱用心灵诚实敬拜主。溪水会上摇花的山，溪水会徛伫伊性的所在，就是手清气、心清洁、存心无怨无假、手抓无囥干贵的人。这号人要得到摇花的祝福，搁对救伊的上帝得到义。咱大家来念圣诗124首，圣诗124首。请问你敢知？太初道极神同在，上主照伊造万有，并继续创新世界。基督做工也无休，基督应做主。圣诗124首，请咱起立来念。请咱犹原徛地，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请咱大家齐声来念使徒圣经。我信上帝，全能的爸，创造天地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独生子，咱的主。伊对圣神投胎，对在圣女玛利亚出世，伫本州比亚多临来受苦，顶12架死埋葬落阴府，第3日对死人中国活上天，搭坐伫全能的爸上帝大屏，伊要对遐过来审判活人甲死人。我信圣神，我信圣公共的教会，圣道的相通。做赦免，肉体国活，永远的王命。阿门。请坐。
请咱三甲来启应上帝的话，启应文第34，启应文第34，伫圣经后面1059页。启应文34，这是咱三甲来启应，着称赞上主。我一生要称赞上主。毋通挖苦君王。因一个断开就归土。靠雅各的上帝，帮赞的人真有福气。伊创造天地海，嘛创造其中万物。伊为着受枉屈的人伸冤。上主讨放受关押的人。上主扶起受压制的人。上主保护出外人。伊扶持孤儿寡妇。上主会永远做主。着称赞上主。咱额头三甲来祈祷。天父上帝，阮满心感谢你，学罗你，阮恭敬来到你的宝座前，真心诚意来敬拜你，学罗你。你是天地的主，宇宙万物的神，你掌管一切，是你赦免阮一切的罪，互阮伫基督内面成做新造的人，互阮的生命有盼望，有平安，有喜乐，互阮也会当伫你内底享受一切丰盛甲平安。阮感谢你，主啊！因为有你的保守甲看顾，阮每一天拢会当倚靠你，亲近你。毋管阮是欢喜，也是忧愁，阮拢也知，主你甲阮同在，互阮袂感觉孤单甲惊吓。因为有你，阮的心也会当平静，会当安慰。因为阮知你的恩典永远是够温用，嘛永远有够野。主啊，阮嘛求你保守，互阮会当莫贪图世俗的享受，贪世间的名利，莫体贴家己的身躯。请你帮助阮，互阮会当尽心、尽性、尽意来跟对你，来搁较认捌你。互阮会当行伫合理心意的道路顶面，成做合理所用的器皿。互阮会当献上家己，为主来讨走。主啊，阮要将阮的教会仰望伫你的圣手，求你亲自赐福，来保守，来看顾。恳求圣灵引带合主心意的牧者来牧养。阮后一个礼拜日要到万里孙理念纪念营地举行野外礼拜，求主赐阮好的天气，保守阮行程一路平安，互教会兄弟姊妹相结连，应听三款待，谦卑服侍，生活中见证你的名。嘛要为着俄罗斯甲乌克兰的战争来祈祷，求主掌权。互即个战争真紧会当结束，莫阁有人来因为即个战争受苦受灾害。阮嘛要台湾最近的疫情，仰望交托伫你的手底，求主按照你的旨意来成全阮，互即个疫情真快过去，阮会当恢复正常的生活，
互生活伫即个地顶面的人，拢有平安喜乐。只是阮若要为刘宪文老师的母亲，甲蔡淑文长老娘的母亲王主调问调，求主保守因的归属告别，拢有圣神引带，也求主安慰因的遗族，引带因行过悲伤的过程，互因无过头的悲伤，反倒得到更较坚定的信心甲愿望。祝阮纪念身体欠安，袂当来伫教会敬拜兄弟，身体病痛的求你医治，心内忧伤的烦恼的求你安慰扶持。只是阮若要求你，互参加礼拜的兄弟姊妹全心羡慕你的教示，用心灵来敬拜，互讲的甲听的拢得到造就甲帮助。阮安尼感谢祈祷，拢是奉耶稣名求，阿门。这是要请圣歌队来献诗，因今日要吟的诗是每一日。咱真欢喜，圣歌队用水的歌声带咱敬拜上帝。请咱三甲来听上帝话。咱今日要读的经节，
有2个所在，一个是伫旧约阿摩西书6章4节到第7节，甲伫新约提摩太前书6章第6节到19节。阿摩西书6章第4节，恁倒伫象牙的面床，摕伫矿床，食羊群中的羊仔，甲钓内的牛仔，弹琴弹瑟，唱拉营的歌曲，为家己做乐器，亲像大笔。用碗啉酒，用上好的油家己抹，总是无为约瑟的败坏担忧。第7节，所以因要伫受掠的人的中间大声受掠，摕伫矿床的人，因的宴乐买无去。另外一位是伫提摩太前书，伫圣经的差不多要上后壁面啦。提摩太前书6章第6节，若是敬虔兼知足，就是大利路。因为咱出世无带啥物来，过世嘛无带啥物去。若是有通食穿，咱就要知足。独独遐个想要发财的，就陷落卖血、甲罗网以及侪侪戆戆有损害的私欲，就是互人沉落、败坏甲灭亡。因为贪财是万恶的根源，有人乱无伊，就受卖血来离开道理，用侪侪艰苦，家己刺杀。独独你属上帝的人，就闪避这来对立，以敬虔、信、仁爱、吞忍、温柔，就征战神的好征战，将永远牵条条。你的受调，就是为着这个，你也捌承认好的志愿。伫侪侪干净的人的面前，我伫赏赐活命，互万项的上帝的面前，以及对本丢比勒多做好的干净的耶稣基督的面前，吩咐恁，就守这个命令，无下输，无通嫌，到咱的主耶稣的显现。到期大福气，独一有关灵万王的王，万主的主，要显明伊就是独一未死，踮伫袂通昏瓦的光，人所未捌看见，也未会看见的，全尊贵甲永远的关系归伫伊。阿明17节。今世好野的人，你着吩咐因，甚至无得自高，无得下因的望伫无定着的钱财，着下伫将万美满满互咱享受的上帝。搁吩咐因行好事，好野伫好所行，欢喜正济。甘愿分互人，为着家己组织好的地基，备办好的事，互因牵条真的活命。愿主将伊的话刻条伫咱的心。今日王牧师要带互咱的信息是：为得真理做装备，为得真理做装备，请咱恭敬来听。
兄弟大家平安。平安。真欢喜，搁一摆有即个机会来到咱西湖教会，做伙来敬拜俄罗主。早起来到教会，有短短时间，甲长老咧分享教会即个事工。咱有一个真大的挑战，就是无论伫世界，大家都基督教会拢共款拄着就是咱的事工要安怎将即个福音分享互咱四周围还未认捌主耶稣的人，有无共款的情景，无共款的教会事工，伫无共款的教会通过兄弟姊妹咧推动，就是讲即个事工，就是咱要去甲咱四周围的朋友邀请来认捌主嘛。所以真侪时阵，咱会看见伫非洲嘛，非洲的教会，因的资源一定是比咱较少。当然，非洲的教会兴旺，伫即个资料顶面显现，因的兴旺是就亲像当年初代教会迄种的情景，有真侪是即种的大复兴。但是因的资源足少。这真趣味的一个福音的事工，伫21世纪。是南美洲嘛是共款，伫即个较近即个现代化的社会国家，基督教会颠倒有较无共款的展现，就是要接受耶稣基督的人的，因的迄个可能性颠倒遮较困难，较困难。当然伫咱长老教会，咱北部教会150年，咱嘛大概会使看迄历史的发展。马偕牧师来淡水，第一摆是5个人来洗礼，了咧，渐渐就扩展，有真侪事工开始伫无共款北部的即个所在来传福音，通过伊的学生，通过马偕牧师的即种的努力，真侪教会就开始起做起来。最后一段时间，咱的北部教会也真兴旺，真侪人信主，渐渐大家教会就搁进入较稳健的时代啊。稳健时代了，咱其中咱即马嘛是其中一个教会啦，西湖教会。咱嘛是咧面对，敢若亲像讲，即个发展的过程中间，好亲像无遐尼顺利啦，就是讲应该是愈来愈侪人信主才对啦，这好的代志啦对。但是为虾米无遐尼侪人来愿意讲来认捌主耶稣？咱的教会伫即个所在，好亲像就拄着一个困难，就是讲。当初咱即个起造教会，遮兄弟姊妹渐渐，有诶就安歇，有诶就搬散。新诶一批人无照咱当初诶即个福音事工，敢若讲就好消息嘛，就入来，所以就一代过了一代，愈来愈有愈侪人入来才对。但实际上无啊，咱诶教会是敢若亲像愈来愈少人诶感觉。迄个时阵当然伫迄个。发展的过程，咱会拄到真大的挑战，这是现实，这叫做现实嘛，就是咱即马拄着。但是咱搁倒转来想下讲，咱为虾米来设教会？就是讲，咱做好即个教会，而且自会，咱设即个教会，咱都爱真清楚知影讲，咱设即个教会目的，毋是要为着讲人多甲少的代志，是要互人得到福音的代志较重要。所以人多少并毋是上主要啦，当然是嘛爱考虑，但是。无一定是咱起教会、设教会的主要目标，就是讲我人爱愈来愈多，敢若亲像咧招会还是讲做公司，我愈来愈大间。我意思是讲，上帝通过无共款的事工、无共款的人、无共款的地点，咧做共款一个代志，就是做福音事工，也就是讲要传扬救赎的道理，互人来认捌。我甲长老分享，我民国75年派伫母社。我去的时，教会差不多10通的会友，大部分若会通服侍，拢是咧山顶做正做啦，因迄个种地较侪，所以有当时去山顶种地1礼拜、2礼拜拢无落来，满地搁做地嘛。我迄阵我还未结婚，我头前3年我家己一个，我甲一个技术师琴的，一个师会，阮3个人礼拜。伫迄个情景吼，我甲大家分享迄个情景是讲，对我来讲，我新学毕业做传道，
满腹的就成吼，讲要来做即个教会事工，哪会出3个人咧礼拜？3个人礼拜，我真大一个冲击的时阵是讲，好啊，紧诶，传道阮迄阵爱2年我传道紧诶做好了2年，考着即个迄阵阮叫做教师吼，即马叫做准牧师，考着教师的资格，我就紧来找，较会通互我做事工诶，意思讲有人。经费好诶，有做就用都市教会啦吼。我迄个想啊，第一届想法是足大诶冲击，是讲出3个是要安怎礼拜，这叫教会哦。但是慢慢我发现讲吼，上帝呼召我做牧师，毋是要满足我家己诶成就啊，是要成就伊上帝国诶救赎。我只不过是一个器皿，哪有咧讲我家己要来看讲，我咧完成我诶使命，我家己诶使命。当然照我家己诶世俗诶标准，就是讲。教会爱有一定的规模，事工做真多，哇！大家闹热滚滚安尼，我才是成功的牧师啦。我是成功的牧师。我想是讲，毋对啦，毋是为着我成就我家己的即个理想。我做牧师毋是要来成就我家己理想，是要来完成上帝救赎、上帝国的即个事工。所以，伫无共款的所在，咱敢若有一个使命。这包括拢隔壁足侪无共款的教会，拢咧做共款的代志。有可能隔壁的教会，因的会友较侪，事工做较敢若真活泼，因共款嘛毋是咧满足因家己的欢喜尔嘛，是咧做上帝国救赎。因为遐这咱大家知，即马台湾到迄个社会的基督徒的比率，大概差不多6到7，100个内底差不多6个人到7个人是基督徒。那咱来想的是，所有大教会，因的使命负担爱比咱较侪才对啦。那照安尼看是，就是讲用上帝国救赎的道理来看是。那要当然满足因家己就有真好啊。阮怎600个人，甚至哦千，咱即嘛讲有1000人的教会，大家嘛真欢喜讲哦，我教会遐侪人对。但是放伫台湾的社会来看是，真歹势，就是少数人。咱还未做尽职的工作，还佫较侪人90%外人还未信耶稣的，还未认捌耶稣啦。安尼咱哪会通好势讲伫遐真自我满足讲，阮教会较侪人，你无看教势兴旺，有咱遐较见笑，还佫较谦卑来想讲主啊，你互我领受遐尼侪原谅，是我敢有尽职来做。我敢有尽职来做，当然换倒转来，咱嘛是爱真谦卑来想讲，嘛毋免伤过睿智讲，我领着100箍，我领着500箍，领着啥？我讲咱西湖教会领着即个上帝赏赐互咱的，咱嘛毋免伤睿智讲，我到底要做啥？有啦，咱嘛是有咱爱做的，就是互咱熟悉还是厝边头尾人，甚至爱有机会随时便便。互因会通认捌主耶稣，这就是咱伫今仔日，咱坐伫即个所在，行即个信仰的道路吼，真正重要的一个，咱爱去认捌，因为咱面对的是即个世俗的环境，咱要怎过一个健康的生活吼？健康吼，即个咱圣经新约本界翻做较普通，咱即马咧用叫做宗教信仰啊，一个有宗教信仰的人，日日都爱想着。毋是世间的代志那尔，咱都爱想到一个另外一定的，就是会通互咱提升咱的生活的，毋是世俗的代志，咱那个宗教的代志，还是灵性的代志。所以咱要安怎伫即个世俗足混乱、恶杂的即个世代中间，咱会通继续行了真稳健、真踏实，就是通过咱所信的信仰。若无吼，咱就足侪人讲我着食饱就好，着做代志，逐工信我家己就好。伊的人生无将来嘛，无啥物款的拍算，过一工算一工。真侪咱的朋友可能是安尼过，迄因的选择，因相信因家己，迄是因的所有的信仰。但是咱无共款，咱发现讲，食饱了，咱阁有其他代志，嘛毋是干那亲情朋友的代志尔，嘛毋是咱即个厝边头尾的代志。毋是咱公司的代志，咱无用煞，食饱，甲
甲咱的厝内底，也是咱的朋友讲了，咱阁有其他的代志是，咱想讲，咱的生命要安怎活了，较有意义。咱就搁一站。所以，一个宗教信仰会通提升，互咱提升生活信仰的生命的品质，是意义啊，这个所在。所以，咱基督徒咱选择做一个耶稣基督学生的你甲我，咱要安怎伫即个混沌世界即个混乱，互咱敢若真恶杂的即个环境中间，咱要安怎行了真踏实？这就对咱爱逐工去善事的，爱真用心啦。世事以外爱用心，毋是讲哎哟，这惊做毋对，惊做毋对迄。基督徒毋是咧惊做对毋对，是咧讲咱是毋是用心来互主带咱，然后照主的教示日日来过生活。这就是咱爱去想。所以伫迄个过程中间，咱要安怎互咱的生活中间，无去受到外在来情绪的影响。头拄就讲了。咱咧做教会事工，咱会看到数字嘛，咱会看到啥人数嘛，咱会看到啥空间的大小啊，这就是外在的标准，在一直咧甲咱冲击，影响着你甲我咧做福音事工，包括我家己嘛是受到挑战。所以看3个人，真乃是叫做咧做福音事工，我遐尼才华的人，哪有可能去伫即个所在？是，迄是我第一个时间想的私欲的心判断的。咱嘛常常是安尼，所以由倒转来想的是，就是讲，要安怎互外在的即个环境，那个互咱影响的是，咱的心思意念会通遵主的教示来行主道，就行伫主的教示。这当然有真侪可能性。教会事工，咱大家来学，就真要紧，因为咱互相兄弟姊妹互相会提醒啦。无着教会内底，咱着你看我看你，我会提醒你。咱咧做好教会事工，咱敢若拢会互相啦。转到厝我上大，我厝我上大。家庭内底若先生，我先生上大，我讲的就算。咱着开始用照咱的标准。无啦，毋是啊，咱着特别爱转到厝的，佫爱互主的道理会通贯穿伫咱的生命中间的是，咱着爱较用心啦。互咱的家庭会通成做基督化的家庭，互咱的心思意念会通照主的教示行。若无咧，咱着换一个环境，咱着佫受到环境的影响啊。就是转到厝的，咱敢若亲像无束缚啊吼，无互耶稣束缚啊。咱着开始自在啊，用咱家己的心愿甲意思，主的道着先放一边。这咱的挑战，这就是另外一个。咱足歹外在环境，影响咱的心思主啊，求你帮助我，会通互我专注看你会通注心看耶稣，跟主行，圣经读了较细的，诗歌唱了较用心的，咱拢会伫教会内底拢会想这个。但是呢，真清楚会通分辨教会外、教会内。但是你转到厝的时，就无教会内、教会外，是阮兜我上大。安尼时。你的心思意念有法度照主的时，迄著上大的挑战。另外这就是咱今仔日爱去操练的。所以，咱的朋友因性不够的，上爱讲一句叫会通定禅定坐禅，靠你家己的心意爱控制好。所以咧，因上爱训练就是打坐嘛。坐禅的意思就是打坐，是要训练你的心思意念。毋通互外在环境受影响啦。我讲上困难什么卤肉饭咧煮的是卤肉咧肉臊咧做，哇！迄片仔要安怎紧会掉，目睭会使揢起来啊！耳孔咧嘛是共款啊。讲迄有诶无诶捌吼，安尼讲迄英仔话上好听。哎呀，煞人诶什物有诶无诶，耳孔就开始注意听，有法度控制无？目睭上好，敢若亲像上好控制啦。但是其他要安怎控制？所以要打坐打啥物坐？训练来训练去，真艰苦对无？所以修行修了安怎？有成无？是快快乐乐过日子照家己的意愿。所以这真困难这真困难。但是感谢主，咱会通有主耶稣，互咱学。迄个学意思讲对照啦，毋是看咱家己尔，因为打坐是看咱家己啊。咱的心思意念莫受到迄个卤肉饭的味影响还是讲莫互什物有诶无诶影响，所以我爱训练我的心思意念，所以真困难。但是呢，基督徒一个好处，
咱会通看圣经、读圣经，圣经耶稣的记载，伊甲咱教示的，咱会通有即个标准。啊，迄个标准毋是我互你的，毋是牧师互你的，嘛毋是长老互你，嘛毋是啥物款的长辈互你，是主耶稣留落来，互咱做一个标准嘛。所以咱伫咧操练的中间，咱就会通过圣经的话、主的话啦，来提醒咱。然后兄弟姊妹，咱做伙共同的团契生活，互相扶持，互相扶持来行这条信仰的道路，会通伫世俗的环境中间行了真正稳健。所以兄弟姊妹做伙来学习。啊，当然有人讲啊，牧师啊，咱兄弟姊妹教会内底吼，等有遐尔侪有诶无诶代志。是啊，因为咱就是伫迄个过程中间有代志，则是会通提醒讲，咱就是咧学习，才会有代志嘛。啊，若无代志，大家拢变做圣人啊。所以教会一定会出现足侪即种诶意见袂合啦，吼，啊是讲啊，大家互相伫遐咧敢若比关系啦，吼，啊，这一定有，因为咱拢伫咧学习诶历程咧过。啊，这就是咱搁倒转来，这就是咱基督徒的功课，哦，毋是遐讲啊，安尼信即个要创啥？有真侪人嘛会甲我挑战啊！阮咧教阮学校的同事迄甲我讲，啊，恁基督徒嘛是安尼？是啊，我就讲，因为阮基督徒就是安尼，才需要耶稣，吼，才需要耶稣来甲阮带，毋是靠阮家己救家己，哦，一个无完全的人无法度救家己。所以圣经今仔咱读到的，保罗就是领受到耶稣基督换名。精心诚做听主、行无福音的人，伊的同工提摩太，伊真正担心伊，哦，迄个热情的无去，啊，是讲受到环境的变迁，继续到偏差，所以写批吼，写批，所以保罗的书信拢是在咧讲着信仰，哦，信仰操练人。耶稣带学生嘛是咧亲身教因去面对信仰的代志。保罗共款写批，吼，伊当然伊嘛有带同工去无共款的教会来宣扬福音，啊，伊写批，写批来劝勉提醒，啊，今仔咱读的这个提摩太也是共款，保罗写批予提摩太来劝勉伊，提醒伊要注意着信仰学习的代志。啊，初代教会嘛真侪无共款的教导啦，就是教示讲，哎呀，行这做伙。所以今仔咱读的这个是共款，吼，有人伫遐咧教一个即种的歪错的信仰道理，啊，要用宗教信仰来趁钱。即咱即摆时代人嘛，真侪拄着这人，哦，真侪人甲你讲吼，我甲你讲吼，即个真正的方法，啊，你来缀我，我讲起来，大家都哦，诚做地主嘛，吼，啊，师傅开始吼，啊，互因来甲伊供养，啊，就过了生活，哦，这个宗教团体就愈来愈有钱，愈来愈有钱。我就常常讲吼，啊，为什么咱教会拢袂趁大钱，袂用即种的？因为咱咧教上帝道理，行正道的宗教信仰的团体，无可能用宗教来趁钱。但是保罗迄个时代就已经有即种情形啊，包括咱今仔日21世纪的台湾。嘛是真侪人咧靠宗教咧趁钱，啊，这就是因为真侪人咧求助无门啦，找无生命的即个出路的时，伊就想讲这也好，迄也好，所以台湾人有一个好习惯，真好的心，毋惊开钱啦，惊开无够呀，是开。宗教信仰会通买互我安全，买着安全，我就尽量开，哦，开了心安会通得到，我就。愿意安尼做，所以庙会拜拜袂输咱，甚至超过咱10倍。哇！你看迄款的公热，基督徒咱用这去比较的时候，感觉讲哇，咱是来输人忝忝啦吼。当然，伫迄个某一个战处来看，我常常爱甲大家分享，咱就是爱知影迄个坚强的心吼，袂使干那伫迄个特别的时间点内底。咱的庙会就是伫迄个特别的时间内底是足坚强，然后钱足感慨，但是扣掉迄段时间，因为一年365天，差不多剩的300天，哦不止啦吼，可能350天，因为加可能1、2礼拜。剩的时间因敢有安尼坚强，这就真歹讲，对吧？哦，所以宗教信仰的趁钱就是安尼的，迄个比如对比就是，咱基督徒是365天，每一时刻拢爱坚强。
咱就是爱伫迄主的面前是安尼诚实的过生活。所以保罗劝勉提摩太也是咧讲着这个，真要紧。你的心，你的心思意念爱伫生命的落实，爱配合起来，袂使干那伫迄个特别的情景内底，才咧讲宗教啊、敬虔啦、真诚啦、听心，毋是，是每一工你拢爱真正落实，配合做伙。所以即个两个迄个知足，其实就是上基本的生活的需求的操练啦，就是咱拢常常感觉食无够，咱常常讲感觉趁无够，迄个无够啦。包括做宗教信仰嘛，是迄个操练，嘛感觉讲我钱开无够，心灵无欢喜。保罗要讲的是，咱爱知影什么是够啊。用咱家己的标准来看的是，咱家己爱自我提醒的操练上大的一个课程是，你迄个无底深刻的欲望，什么时阵感觉有够啊？就是拄好对应着你的宗教信仰的心思意念，才会通对应着啦。因为宗教信仰就是咧提升咱的生命的即个改变，对抗的上大的敌人就是咱迄个无底深刻的需要。所以咧讲的这拢是。其实拢是一个基本道理哦。保罗无讲什么真超人的，这个道理咱台湾人嘛咧讲，但是咱看布袋戏，我细汉的时学这句是为布袋戏学着，钱来啊，也是看迄连续剧，迄阵也无细汉哪有啥款的会通去了解这个深沉的道理。但是我即马慢慢发现讲，嘛无啥物款的深沉啦，就是咱日常生活，逐工拢去面对。什么才会通带会去？就是你即摆用会着，才是你的啦。你即摆来用袂着的，就毋是你的啦。简单讲是安尼嘛。所以钱是一个代表，钱是一个代表。这就是咱一般的民间信仰嘛咧讲这个，但是有几个人真正落实去想这个代志？有几个人真正用真正严肃的心去看这样代志？佫较侪嘛好啊，无够严啊，所以拍拼工作。拍拼工作，身体拍歹时，才知影讲，我用袂着啊，我用袂着。这包括少年，就是每一个只要是人，拢去面对。我伫新竹，我拜6礼拜倒去新竹。阮后壁就是以前拢是蒙阿波，即马变做科行，新竹科行趁大钱的所在。少年囡仔毕业就想要去大公司上班，因为有股票，有红利通摕。所以大家都拍拼工作，替公司卖命啦。上班的时间是比一般的人上班的时间更较长，因为因看到就是讲，迄个有真多的即个所有的福利嘛。身体拍歹时用袂着，一切拢毋是伊的。当然，伊会使留互因兜的人去用啦，但你家己用袂着。保罗咧劝勉讲一点。毋知咱兄弟姊妹有去体会着即个要紧的道理。健康，你即马感觉讲，我食较侪，身体较健康无？咱嘛爱去想即个代志。所以，迄个真要紧的道理，保罗用真简单的生活的即个道理咧讲，这是现实的人生，所以伊咧用上基本的是咱食饭即个代志啊。因为真侪人甲我讲无说，咱食袂饱你免甲我讲什么宗教信仰，就是爱食饱才会去讲迄个灵性的生命代志。我讲敢有影呢？早期的人呢，宗教信仰毋是今仔才有啊。人就是一个无共款的生命，甲一般的动物无共。人会爱想啦，咱会去想嘛，会去追求，毋是干那食饱了就无代志啊。咱兜饲的狗啊，咱看会知嘛。食饱伊就休困啊，还是要去外口乱踅。但是咱人毋是啊，咱毋是食饱像狗安尼，咱会去做真侪趣味的代志啊，因为咱头壳去想，所以这真要紧的是，保罗虽然用这个食饱这个代志来讲知足的，迄就是要互咱真正会去用心，什么是够啊？咱有够业无？应用出去就是，包括咱上主要的，你课题啊爱偌济，你才有够。咱去拍算无要紧，咱去拍算。那什么是有够啊？我用了安尼，然后咱有一个计划性的，拢会使。
但是咱是要拍算到几年后，100年后、100年后。我意思讲，咱家己爱去拍算的是，什么是够的是，咱家己要有一个真清楚，用咱家己所领受到的即个才华，咱家己需要的，咱会通去安怎去按算。这就是保罗咧讲的真要紧的即个课题。所以，伫迄个即个即下知足常乐的即个代志毋是一个口号啦，就是讲咱爱去面对嘛，爱去操练。但是咱头拄讲的，咱足紧的受到外在影响，所以咱的心思意念真紧就会走蛇去啦，走蛇去。咱要安怎去操练咱的心思意念？这就是咱基督徒爱做的，这个真要紧的吼。操练家己会通逐工拢伫耶稣基督的教示来行，迄就是健康。因为你的生活展现出来，就是甲其他人无共，迄就是一个差别。圣洁的意思，毋是讲咱衫逐工换啦。毋是咱逐工拢无讲话，行路拢安尼目睭拢看顶悬的，是咱的心思意念，咱的生活方式，咱咧甲人讲话中间咧看代志的角度，拢会感觉讲，阮即个同事吼，有无共的想法甲看法，然后伊的生活表现出来嘛是拢安尼，迄就是一个差别。基督徒的健康的生活，咱以前拢常常讲，咱爱甲人。甲人讲我是基督徒，阮无创这无创迄，毋是啦。我甲你做共款的代志，但是我做的方式无共。我甲你讲共款的话，但是我角度无共，是毋是？我钱共款咧趁，但是我趁了要用的，甲你用的无共。这就是展现出讲咱的差别，迄个心思意念、生命的方式，要安怎活出来是习惯。咱有一个习惯，所以迄习惯真自在会表露出来。但是你的习惯的背后，迄个灵性的操练，就影响到你的习惯。所以我才会讲，你咧讲共款做代志的时，你讲出来话角度会讲无共，毋是要讲惊死，是讲阮拢无去想到你哪安尼讲，对不对？所以圣经内底有几项的即个，咱拢真熟的教导啦。什么饶赦人70个乞丐，这就是违背咱常理嘛。但是咱耶稣要教咱爱安尼做，操练耶稣基督。对天父上帝所领受的迄个听嘛，咱一时做袂到，但是咱有安尼做的时，人就会看出咱讲，伊甲你安尼辜负，你会通1摆、2摆、3摆，恁到底是啥？头壳歹食唔着药啊？咱迄阵就甲伊讲，因为阮是耶稣基督啦，所以我要伫迄个饶赦听的下面中间来看去人性的价值。来看出无共啊！但无简单做了，这就是咱的功课啦。求转来就是咱讲的，迄是操练伫现实生活。所以咱的心思意念要安怎去影响到你的行为，健康的生活就安尼展现出来。知足是其中一项，就是够啊！阮知影，阮基督徒知影什么是够啊？你有影这咱逐工咧操练，就是用这个基础，这个基础。所以后壁只迄个线接的这个经文呢，就是咧讲这啦。保罗咧讲的，这是咱也上直接的。大家嘛爱趁钱，我也趁钱啊。但是要安怎趁？什么是够啊？就是佫求转来才想。所以伫迄个无底深渊的欲望中间，咱常常会失落去，失落去的时，就种真艰苦对无？但是要及时回头，及时回头。其他的宗教都嘛有咧讲这，你要即个放下你的即个当下的即个想要追求的。你就会使有一个新的改变。但是咱伫今仔圣经在中间，保罗真清楚甲咱提醒，伫迄个追求的过程中间，你就会陷入真侪的即个网络中间，羁绊做伙。教做伙时，你就愈来愈侪烦恼，愈侪艰难。迄个心思意念就真正无清楚啊，开始就会愈想愈侪真复杂的人生生活。到时就害着你家己尔。害着你家己无通，你阁害着你家己至亲的人，至亲的人煞了，阁害着咱其他人，即个拢家做伙。这就是真大的一个这课题之一啦。所以保罗用这个这个钱财的代志。但是基督徒咱真清楚知影，做一个基督徒，咱毋是咧讲这拢来放散，拢是罪恶的根源，所以咱莫趁钱，咱大家拢来过清幽的生活。毋是啦，是要安怎互即个钱财用了有意义甲
特同，帮助咱，帮助众人。这就是后壁保罗要搁讲落去的课题，就是，互咱会通伫生命中，通过世俗方式的操练，来提升咱的灵性生命，然后搁倒转来，互咱的世俗的即个所有所做，会通更较坚定，更较行了美善，做了更较好的即个工。这是一个互动的关系啦。所以基督徒伫这个现实的社会是咧过即种生活，真趣味啊，真趣味啊。所以咱来变做一个主人，来操练的即个主导权，咱知影咱咧操练。咱真侪人即马拢爱开钱去迄个运动中心嘛，开钱互人讲我要来减我的身材，或者咱开钱请教练甲咱指导啦。但是这毋免，咱信徒的操练，咱家己会使靠主，咱的教练就是主耶稣，咱互主耶稣来带咱。然后咧，咱的迄个队员是啥？就是咱在座每一位兄弟，因为咱咧行的操练，有当时即个兄弟、即个姊妹，咱可能拄着挑战课题无一定嘛，功课写的，每一个人拢家己有迄个功课，但是课题拢共啦吼，就是主要所互咱的课题。但是咱拄着的环境，迄个爱回答问题无一定共，所以逐个做伙来操练的时，有当时即个兄弟拄着较艰难啊，伊可能一时无法度记载会条，伊就会真失志啊。咱才着过去来甲伊鼓舞啊！咱才可能较轻巧的，拄着迄问题较紧解决的，咱着搁搬过啊，咱着搁头前行。袂使领导的代志像搁你遐饭桶功课，耶稣互你的功课做袂好，你着较拍拼无？咱一定会小去做伙甲伊扶持着。所以万恶的即个代志，咱每一个拢会去拄着，包括咱咧处理金钱的代志，咱拢共款会去拄。但是咱怎处理？咱每一个人拢对主遐领受着，咱会去面对咱家己的环境、家庭的需要、咱的事业啥，咱会去拍排。但是咧，伫迄个过程中，倒来就一定爱想，咱是毋是会通真正照主的教示，好好来伫迄个钱财运用顶面来得到操练，得到操练。所以即个保罗用几项的即个特质啊，即个特质当然是互咱一个目标。会通去军队啦，就是讲，互咱有几个基督徒的特质。伊伫加拉太书嘛有9粒果子啊，迄个果子要安怎结出来？就是伫迄操练中间结出来。所以无法度保证讲你一摆就会使9粒讲出来，无一定啦。有个人可能说一摆就有9粒果子，太厉害，我嘛足心酸。但是每一个人无共款，有人可能3粒、4粒、1粒，无要紧。咱拢咧学习，咧做属地，就是生命的属地，咱就好啊啦。真正搁好诶，真正吼，比如敢若是咧烧台共款，迄个烧台吼，咱咧尽忠做好啦，为着主来做见证，为着来做见证。所以，毋是咧讲为着家己诶理想满足来讲我做教会牧师，我诶教会乃无够500个人，即款就失败，实在是我来找更较大诶教会来完成我诶一个当初读神学院诶使命甲理念，毋是咱是毋是伫每一个职务顶面，咧操练诶过程中间，会通来即个为主做美好诶见证。所以咱伫不断诶改变中间，即嘛共款啊，咱一世人咧跑走，100岁，咱即嘛真侪我拄着教会兄弟姊妹拢上帝祝福，活到100岁。经过1世纪呢，1世纪有够啊，我做够啊，毋是啊，是到100岁嘛是咧做见证。我顶个甲大家分享去拜访一个牧师娘，102岁，伊2年前中风了，就爱坐轮椅。咱一般有当心情较即个无欢喜吼，因为以前会使行来行去，即摆爱坐轮椅，无啊。甲我讲东讲西，讲真侪人生过去的代志、趣味的代志，听到的时，感觉讲至少啦，至少会通看到即个牧师娘，伊要对伊家己的生命，随时拢准备好，要去见上帝。但是伊无因为讲即马轮椅坐咧无啥方便，就开始来往东来往西。这是讲到102岁，嘛是还搁咧做这项代志，是我人生生命领受着。偌济对上帝遐领受的，我就来做好的见证。
所以灵兄弟，咱逐工拢咧操这款操练，咱来做一个真忠真一个，会通坦然无惊吓，会通去见主面啦。咱咧忠这个真忠实的，来到主的面前。所以咱就是无通嫌啦，无通嫌。当然，咱着爱尽职做，就是才会通去无通嫌嘛。这个时阵无人会通甲你嫌。这段时间，咱咧走天路，这段时间无人会通甲你嫌。无人会通看你，只有圣神的催逼的心会甲你催逼尔。兄弟姊妹，大家做伙同工，做伙来走天路。咱的忠诚无通嫌的这个标准是伫主耶稣见主面的事。所以真侪时阵，咱来真细致，咱咧看别人，毋是咧比别人的歹，比别人的无好，咱是咧看别人的好。我常常鼓励讲，咱教会基督徒是一个喜乐平安的团，这个信仰团队。咱甲别人无共，是咧用别人的歹来讲家己的好。这种的团体甲社会是袂较好，所以咱都爱想办法影响其他的兄弟姊妹，特别还未信主的人，是信主的人，咱都爱互相鼓励。教会咱来看好，毋是讲暗看歹，是咱拢知影咱的软弱，咱的软弱，但是互相提醒。像大家嘛有，我嘛是有欲望啊。咱来提醒讲，倒来上帝面前，上帝互你有教业未？有啊吼，你有要想较济时，咱都爱伫迄个基础顶面，咱来拍算。咱毋是咧讲有够啊，搁要搁较够，要照咱家己的心的3倍，搁去想4倍，搁较想。迄时阵咱就真紧的袂死啦。我意思讲，咱都爱做个提醒，咱伫教会内底互相来激励。毋是互相指责，所以咱来学习另外一个习惯。当有人甲咱讲着讲，某咪牧师你是毋是讲道的时，我听到这时，若照我家己迄心说，你是咧讲啥？你有认真听道理无？你搁开始要甲我嫌，我着爱注意听咧。我真侪摆有人甲我分享讲，牧师你可能教册习惯啦。因为我伫大学吼，甲少年囡仔讲课会较紧。以后吼，你得爱注意着阮兄弟姊妹，你话毋好讲较紧。我讲歹势，这真好啊，甲我提醒。所以这是我拄过啦，拄过。搁有咧，感谢主吼，到即马袂讲，牧师你的讲道毋通伤过新学生，我拢听无。有啦，我有人会讲，我牧师你礼爱讲较济。这就是甲我提醒啊，就是我咧信仰学习的操练，我爱伫正人甲上帝面前谦卑学习，当咱人提醒咱家己的无够业的事，咱毋免咧讲你哪会有资格甲我嫌，我是讲为咱家己本身嘛，我家己咧学习就是，安尼咧，大家互相才会通伫迄个无完全中间来显出迄个完全的可能性，这就是咱伫迄个信仰历程的。走天路的过程，另外一个课程，因为咱会常常讲恁教会拢咧讲好的，拢甲迄歹吼，无完全，但是拢暗藏起来，拢无爱互人知，拢要报好的。我毋是啊，阮基督徒是上坦然的，上毋惊人讲家己的即个无教义的，因为我拢真坦然是知影，兄弟姊妹讲是拢为着我疼心，拢为着我的好才会甲我讲。所以我拢真欢喜，因为阮家己有真侪时阵看袂到咱家己无够业，这个课题实在是真困难啦。迄比讲趁钱吼，够业无够业的代志较歹讲，因为这个讲到咱个人啊。所以我拢常常讲我家己啊，我家己咧学习这个课题，就是这個。所以头拄仔举迄个，第一届互听，讲咧甲我会友咧甲我反映的是，迄心真背棒哦，我训练较侪年啊，做牧师较侪年啊，讲道互你嫌，是有讲着我就知。当然普通时吼，上大的提醒者就是阮牧师，我有时转去就会车顶甲我讲道批判。但是我讲过吼，上至亲人的批评上无效。听听就好啊，对无？牧师，你才知影，你讲你拢毋知影，我就甲伊应，当下吼。这是我的课题，另外这甲大家分享。
毋惊大家笑，但是笑了，咱大家就转来想讲咱西湖教会内底兄弟姊妹，毋是讲啥物互相闹气求进步啦，咱教会毋是咧闹气，咱是咧互相提醒、互相扶持。所以翁仔某可能较需要，因为我讲过讲，至亲的人上歹影响就是咱家己相识的人，咱家己厝内底人，咱家己教会内底人。所以保罗互提摩太咧讲的这个是，叫尾来讲就是富足的人，上帝互咱有教业，课底有够，存款有够，事业做甲真顺利啦，咱就来想要安怎互即个钱用了去较好势。所以，我毋是讲咱台湾教会还是华人教会，对这要搁咧操练。咱嘛有真侪兄弟姊妹，拢会用了真好势。但是咱伫迄个基督教会影响较侪年的，即个欧洲还是美国，足侪基督徒，就是因伫迄个要去迄个临终的过程中间写迄个财产的处理因拢会真大部分拢要互教会，还是讲因的迄个慈善机构，拢会捐出去啦。好法使用是，因为我无法度诈去嘛，迄是我的啊，但是我无诈。但是咱拢较会想着讲，爱留互囡仔，爱留阮兜的人，因为这是我的，真好。咱会使分啊，是讲一分秒上帝的时间哦，会想着讲一分秒上帝的时间。这当然咧，甲大家分享啦，因为保罗咧劝勉的是，这个课题佫转来咱就是咱家己爱去操练啊。无需甲大家分享是讲，咱会去想讲，我家己咧按算的是按算了，这阮囡仔几分啊，阮先生、阮太太拢分了，你有一分要互教会无？无要紧，这无要紧，是讲无一定我无爱互教会嘛，无要紧啦，是讲你要互即个需要的人，这圣经讲的就是咧，咱伫世上的即个操练的其中上主要的，虽然保罗头前讲这都是常常会烦恼啦，但是基督徒因为咧操练嘛，所以上帝祝福的面，咱的迄个钱财的即个安排拢一定做啊真好势。好势的是咱有去想着讲要安怎去用，这就是讲无需甲大家三分享。毋是讲有去一份互教会才叫积财宝伫天啦，毋是啦。所有咧做的拢信仰操练，就拢是咧积财宝伫天。你嘛无一定是一分秒，因为你普通是伫咧教会服侍的早都拢有啊啦。我意思是讲，这就是保罗咧讲的其中一个足重要的课题，是举即个来甲大家分享。所以今仔日咱要得到真的活命，迄个永远，伫迄个掠着钱财的过程中间，咱要上时久会当得到祝福。这是咱基督徒每一个上主要的课题，毋是讲袂使去处理这个钱财代志哦，是要安怎伫处理钱财中间掠着是永远的祝福。迄个真正的性命，你会通伫迄个过程中间就是第一名。迄个第一名意思讲，咱就是会当伫主的面前坦然无惊吓。主佫甲你学了讲，好佫真重要讲，你伫人世间，我互你的才华，你拢用了真好势。毋是你得着好，恁兜的人得着好，你佫互足侪兄弟姊妹拢得着好。这是上重要啊！所以当咱咧来想的是毋是咱会通伫迄个操练的过程中间，真正即两项中间，毋是要双赢啦，是讲咱爱真正真善处咱所领受到的才华，迄个才华包括咱会通处理真好咱的财务，嘛有可能咱真好的其他的社会代志，咱拢爱在想着，伫迄个永远活的生命，咱是毋是去失落去？咱是毋是有失落？愿主的话真做咱的帮助，互咱生命的操练无浪芳，行到最后一天，会通伫主的面前讲：主啊，我来甲你交差，互主甲你学了讲，好过真中路过。你伫世上所做，拢有照我的教示去行，然后你家己本身得到真理活命，伫天里也共款。哇！毋通咱所得到的是这种即个福分，即个信仰会通真正帮助你。真正会通帮助你，也会通帮助咱西湖教会伫即个所在继续徛起。我有足强烈的信心啦，咱的教会会伫即个所在继续做真好的工。上帝来安排，带领真好的牧者来甲咱教会做伙甲兄弟姊妹来做好上帝所交通咱
伫即个所在所要做的事工。咱同心来祈祷，主感谢你，互阮伫人世间虽然真侪真恶杂的代志，也真侪互阮搅扰阮信仰生活操练纯真的即个代志，但是阮知，搁一摆伫你的面前，阮愿意谦卑顺服，来学习。主你通过你的话语，无论是主耶稣你亲自教导的这个教师，或者是通过使徒保罗写的批信所留落来好的款面，阮在在拢知，这就是对阮的提醒。愿你掌握开力，每一天阮的心思意念所想的，每一天阮嘴所讲的，每一天阮手所做，阮骹所行的，拢在在是要在我伫你的话语顶面，互阮无浪芳也无走蛇，行伫主你美好的旨意，遵主你的教示来行。让阮开力，圣神保惠师，互阮提醒，也通过阮四周围，甲阮做伙咧跑走天路兄弟姊妹，互相激励，互相扶持，真正会通对你遐来领受到真正的活命，无失落，会通伫地上。将你所交托这样的代志，拢尽职尽忠做好。对天顶所要享受的命，我会通无空空来把领受着。愿你在阮西湖教会每一位兄弟姊妹，伫即个所在为主做见证，起做上帝国，互阮会通甲你做伙得到阳光的即个免流。祈祷靠主圣主名求。阿妹，咱感谢牧师用圣经的话语，甲咱三勉励。即时咱要来吟诗应答上帝的话，圣诗第646首。圣诗第646首。耶稣调我来行天路，带我向前日日进步。世间无论危险艰苦，救主耶稣时刻保护。我的救主耶稣基督全能圣手时刻保护。我爱尽心做你学生，你大慈恩亲手保护。圣诗646首，请咱起立来吟。耶稣叫我来行天路，带我向前日日进步。世间无论危险艰苦，有主耶稣时刻保护。我的救主耶稣基督全能圣手时刻保护。我爱尽心做你好事，你大慈恩亲手保护。无论拄着烦恼坎坷，也是
祝福，世间无苦，拢无定着，主存成就对我保护。我的主耶稣基督，全面相救，心灵保护，我的人生最好胜。你大是阮亲像保护。求求主从上照顾，属性是有其帮助，保卫看养时时关心，真一世人得主保护。我求主耶稣基督。请坐。这是咱要来奉献，请义节执事甲秋妹执事来书献。请咱起立来吟奉献的诗。请坐。下面我来报告，咱今日县内边有牧师娘嘛来伫咱现场吼，请咱拍鼓甲欢迎咧。报告事项第，咱今日感谢王牧师的讲道，原主祝福王牧师所做的工。第二，咱刘宪文老师的母亲吼，陈丽秋姊妹，伫9月12上午蒙主恩调吼，享受84岁。伫9月30日，伫即礼拜拜5上午8点，要伫第二殡仪馆的至善一厅吼。举行个别的弥撒礼拜，咱兄弟若是有闲，咱尽量参加，求主安慰遗族。第三，咱这个蔡淑文牛老娘的母亲蔡吴凤娇姊妹，嘛伫9月20日下晡蒙主恩调，享受91岁吼，要伫10月初1，就是这礼拜拜六举行家族的追思会，那了后要引发迄个法院火化了后，下晡要用树葬伫台北市的富德公墓因的仪式重建只有通知这个
亲情，求主安慰遗族啊。第四，新一季的即个新安宫读经手册已经放伫公布下面吼，请咱家己来摕转去灵修吼。第五，咱本会有申请新学生来实习，台湾新学院有回函讲今年学期中无法度安排即个新学生到本会实习，因为伊这新学生的实习是敢若是毋是讲咱有牧师伫的才会使申请，还是伊是算个新学生伫学校，伊是要来实习，要安怎来传道理的，所以是毋是安尼先，所以这个无吼。第六就是中会有改推派即个济南教会的牧师黄春生吼，为即个月9月13日起担任本会小会议长，来协助咱本会事工。第七就是后个礼拜日，咱要到万里孙理年纪念营地的圣经文化园区吼举行亚华礼拜。咱8点15要伫教会遮集合，8点半要准时要出发。咱若要无报名的，请咱今日进前用手尾结束来报名吼。咱因为咱中间也爱阁安排一寡迄个车辆甲保险，所以希望大家拢会当画空来尽量参加。咱来看倒边的聚会活动吼，咱主日礼拜是上午10点，主日的圣乐队练唱是8点45，咱拜五暗时7点半有查经祈祷会，因为即马疫情小可有搁较浮起来，所以咱就搁等下疫情较恢复的时阵，咱才搁再继续。顶周出席的人数甲方言的统计，咱家己来看。若是有毋对的，请用即个面饼结束，也是手尾结束来更正。咱来看圣港的事奉吼，咱即礼拜插花是手尾结束吼，清扫是社保节。咱后礼拜要伫即个亚华礼拜，咱的讲道部分，咱是用即个讲节还是会友，咱来分享家己咱的灵性、咱的生活吼。咱师会是面饼结束吼。咱来看即个正边的下面的本周的金句吼。咱即礼拜的金句是伫提摩太前书6章19节吼。我先念一遍吼，咱再用台语念2遍，用国语念1遍吼。为着家己组织好的地基，避办后来的事，互因牵条真的活命。来，咱来大家来读。为着家己组织好的地基，避办后来的事，互因牵条真的活命。为着家己组织好的地基，避办后来的事，互因牵条真的活命。为自己积成美好的根基，预备将来，叫他们持定那真正的生命。提摩太前书6章19节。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咱也是坐原位用拱手来向周围的人请安，大家平安，大家平安。这是请咱来吟诗，圣诗第635首。圣诗第635首，愿主旨意得成伫地。愿主旨意得成伫地，咱念2遍吼。请咱起立来吟。愿主旨意
的家里的，关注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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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家里的。当恁通平平安安倒转去，因为主耶稣已经有差遣圣神保惠师，会伫咱每一位的生活来保守、安慰、扶持，互咱会通得到主的照顾、平安、喜乐。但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保惠师的感动，甲每一位兄弟三个弟弟，直接到永世大无煞。阿门。请坐，灭道避讳。